样了？现在可是？现在是晚上睡觉咳了啊，然后现在有时候吃的也比较少，就是痰多，就是很明显，效果还挺明显的。咳嗽基本不咳了，这是第3天，今天早上吃了1次，等于第2副是今天早上吃了1次。那你还是改善了很多的，效果还是可以的。昨天没怎么咳，但是咳的也还是很深。多化其实也能好，但是我现在就是不想多化。之前给他做了几次脑是，就做完之后就过2天。主要是他一直不好，本来是说天气好了，但是这个天气也不好。还是体内痰湿的问题。去年也是10月份中旬，一直疼到来年的3月份。你是说肌肉引起的咳嗽，还是你咽炎性咳嗽？自己喉引起的咳嗽，胃酸低。痰的错的，其实也有原因。就是你不知道怎么，你不知道怎么弄它好。反正我就特别敏感，我要咳。咳嗽半夜咳嗽，12咳嗽是错觉的，蛮早期的。